时間過得真快，一晃這麼多年過去了。是啊，真快啊！你這回去祖司鎮待多久？2、3天吧，馬上就要回南京了，去執行一項任務。這一別，不知道什麼時候還能相見了。轻舟出绝壁，波光动九天。逐浪不二人，白首五翩跹。好，好诗。我觉得山虎这个方案不错，老铁，你看呢？西风渡紧靠万虎山，我们游击队鞭长莫及。某委员说要团结一切可以团结的人，与黑旗会合作，倒也是个好办法。粮食搞到手，2-1天作5；军火到了手，3-1 31。如果重武器实在搞不动，就一定要就地销毁。晓得，好，就这么定了。山虎同志，事不宜迟，马上出发。还有什么问题啊？不能有任何闪失啊！钟司令，这次军火的情报靠得住吗？我们的同志靠得住。这我就想不通了，这可是国军的绝密情报啊！谁呀，这么大本事，能把这样的情報給搞到手？還不能告訴你啊，山虎同志，這是我們黨的保密紀律。鐘司令，你連我也不信任。山虎同志，你未免好奇心也太重了吧？這個地下黨的同志與鐘司令一直是單線聯繫，誰都不知道他的身份。山虎啊，鐘司令，是不是因為我不是黨員，所以好多事情你們都瞞着我？山虎啊，我們的每一個同志都在工作，就像你不是黨員，組織上不照樣重視你啊？非常時期，黨非常重視人才。我也覺得我是人才，鐘司令有眼光。我去了。走了啊。如今，我們幾兄妹若要在此相會，恐怕只有在夢裡了。當年在3岔路口，我們各自逃避，沒想到竟是生死離別。早知如此，拼死也不分開。可是大哥說，都死了，誰來養活你？誰來替他們報仇？別說了。我永遠也忘不了山頂上的那一炮。山虎，為了救你，卻害了你。那件事不怪你。大刀把子，紅軍派人前來拜山。好，把他們給我請進來。那個什麼，虎爺的口氣大得很，要大刀把子親自去接。他娘的！我看他是土地佬放屁，一股神氣。
把人给老子捆進來，殺殺紅軍的傲氣！慢！老五，休得無禮！你快去把刀鋒二爺請來，讓他親自出面去接待。告訴那個紅軍叫什麼？虎爺。啊，對，告訴那位虎爺，就說我龍啸天的身體啊，是一天不如一天，已逮不得了。现在黑旗会的大事小事，都是由刀锋二爺說了算。是。你他娘的左一個虎爺，右一個虎爺啊！你是肚皮上畫老虎，唬我呢是吧？啊，唬你？你看清楚了？哎，什麼呀？這是國軍的布告，老子我的名字在你們大刀把子前面呢。啊？那你是後仰的仙官？嗯？谁呀？谁？哪個說我是後仰的仙官？我是誰啊？我就是我。你別搞神搞鬼的，報上名來。萬虎山黑旗會刀鋒二爺。刀鋒二爺，做得主不？大事小事，麻沙事，通通做主。你莫吹牛皮了。我來找你們管事兒的人。不知你是什麼卵人？老子是紅軍游擊隊長吳山虎，找你們說話做得主的人。三虎，你大哥做不得主，還有哪個雜種做得主？我大哥？對，老子就是你大哥，石大頭。大頭哥，三口子。三口子，大头哥，嘿，你小子！兄弟们，今天二当家的兄弟团聚，来，咱們先逮3碗，來，兄弟們，上虎，來，逮了這碗。大哥，逮，好，逮，來。啊。来，满上！諸位好漢，今天我三狗子跟我大哥團聚了，多謝你們的款待。我跟我大頭哥敬大家一碗。兄弟們，來，再逮了這碗。來！哈哈。
二爺、虎爺，我敬你們兄弟一碗，恭喜你們兄弟重逢。好，那就再逮了这碗。嘿，诸位，哎，四爺、五爺，这酒啊，先不急着喝了。我這次經過萬虎山，是有一件要緊的事兒要辦，要談一筆買賣。這酒喝多了，耽誤事兒。哦，談生意。上虎，什麼買賣？哎，大哥，這買賣，要不你們黑旗會跟我們紅軍一起去逮？什麼好東西？糧食、軍火。現在在哪裡？到哪裡去逮？就在今天晚上，有2艘運糧食和軍火的大船，會在西風渡碼頭靠岸。糧食、軍火，有2船吶！三狗子，你這消息確切嗎？當然確切。船上面有糧食500擔，軍火300箱，還有榴彈大炮6門。你的意思是，游擊隊和我們黑旗會一起去逮？哼，正有此意。咱們2家一起出兵，事成以後，我們4、6分賬。4、6分賬，呵呵。你們紅軍缺的就是糧食、槍支和彈藥，你怎麼會把到嘴的肥肉分給我們呢？罗石公，您老高见，我就實不相瞞了。我們游擊隊這回是扯耳不到嘴啊！這大船停靠在西鳳渡碼頭，要由漢路運到祖祠鎮。我們雖然已經有了全盤的計劃，但是這大部隊一時半會兒還調不來，所以這才……所以啊，你要借助我們黑旗會的地盤和人手。你們紅軍有情報有點子，可是人手過不來。我們萬虎山緊靠蒙洞河，占了天時地利，那這批貨4、6分成，怕是不合適吧？哼，這都是自家人嘛。這件事兒好商量。大刀把子，您給句痛快話，這票生意逮不逮得？逮，當然逮。那你們2個兄弟去逮吧。好，還是大刀把子說話痛快。不過，既然是2家合作，逮到的東西就得2、1天做5，一家一半。龙叔，你是知道的，我山虎在游擊隊裡邊就是個小小的游擊隊長，還得歸領導管，混到現在了，連個黨員都不是。這件事兒，我怕我做不了主啊。虎爺，沒有我們黑旗會，你們游擊隊估計連毛也逮不到。對，四哥說的對，一家一半，否則免談。對，否則免談。對對，一人一半。對對。嘿嘿，三狗子，咱們黑旗會向來和人分紅，那都是5、5分賬。既然大家都是兄弟，那就不用計較這麼多了啊！嘿嘿，好。反正我這個人過失多，犯錯也多，不在乎，多這一回。再怎麼樣也不能讓我大哥為難，不是？5成就5成，1半就1半。來，兄弟們，逮了這碗！逮！站住！什麼人？不许动！
园林公序執法隊。執法隊的，我看是共匪吧？嘿嘿，老子還是盜匪喲！站住！再往前走，老子就開槍了。麼事嘛？難道你們32師沒有接到上頭的命令嗎？什麼上頭的命令？我們只聽師座的。來了，先給我圍起來再說。誰敢動？誰是你們帶頭的？是老子。你是誰？老子是園林公署執法隊長過山虎。過山虎？我從來沒聽說過什麼過山虎，我只聽說紅軍游擊隊有姓武的山虎。哼，裴參謀，聽說武山虎有毒命，不，他就是武山虎啊！道聽途說，耳聽為虛。我們執法隊接到密報，这個姓武的山虎經常冒充我國軍，在這一帶流竄作案。流竄作案？冒充我軍？據密報，這個人攜帶了大量煙土，搭乘一艘軍船，逃往七峰渡，所以上峰派我們星夜趕過來查處抓人。船上有赤匪，還有煙土。哈哈，有沒得嘛？查一下就曉得了嘛！弟兄們，上船，給老子搜！慢！師座有令，誰敢上船？黃立良的狗屁！你娃娃吃了雄心豹子膽了嗎？你睜起狗眼看清楚噻，那是公署簽發的搜查令，放走了赤匪噻！我看你娃娃腦殼！再說，那個煙土是合規養民的，軍船上面夾帶煙土，那是罪加一等。你們公園阻撓我執法，耽誤了黨規的大事。我看你是茅寺裡面大燈籠，你找死哦！上船，走，讓開，快點！隊長，搜仔細了，站住！幹什麼呢？公序執法隊，給老子裡裡外外、仔仔細細的搜查一下。啊！队長，上好的煙土。這是咋個回事？難道李娃娃就是赤匪武山虎？別，我不知道這事兒啊！弟兄們，把他們槍給我下了！是，快！個老子姓武的赤匪，竟然敢販賣煙頭，把紅軍籌集資金上！沒，給老子帶到裡頭去，好審問一下！誤會，走，是，走。隊長，我向您保證，我絕對不是武山虎。不是武山虎啊！那你跑啥子跑啊？跑？什麼跑？你小子記性讓他娘的狗吃了！前天夜裡在園林碼頭還敢開槍打老子？嗯？你們是？是你娘的事！你狗日的倒是跑得快啊！
害得老子又是丟人现眼，又记过挨处分。老子本来姓武，姓得好好的，就因为过失多，武字都变成过字了。武山虎都他娘变成过山虎了！你是赤匪武山虎！来，给我！来，搭把手。兄弟，这些东西请你签收一下。来，给我。来，哎，让一下，让一下，小心点啊！小心，来，让一下，让一下。下，我先送你下船。来，哎，干什么呀？这是，小心。快点啊！哎，好。小心，下，没事。没事儿。怎么搞的？跟个……搬东西别那么着急啊！快！哎，等等，加把劲儿啊！来，给我。成儒哥，成儒哥啊，怎么了？啊，没事，你等我一下，我去拿行李。好。抬起来，好，小心点啊！不可能吧？不好，有人要炸船！你们四个给我到这儿来！哎，好嘞，来了，快！是，拿水来！来了，水来了，把水给我，快点！成儒哥，给你，快点！成儒哥，我现在就剩你一个亲人了。你要是再有什么事，
我可怎么办呢？刚刚踏上故乡的土地，还不曾与兄弟见上面，程如就着实领教了两兄弟如今的厉害。在爆炸船上闻到線香味道的那一刻起，二罗就疑惑，难道是大头山虎他们还活着？因为只有他们兄弟之间曾多次采用过这种相互配合的经典手段，这似乎就是兄弟之间的兄弟心灵感应，亦或是相互之间的牵挂。走吧，没事了。好，我们回家。师祖，刚得到线报，这事是红军和黑旗会联手干的。他们装扮成挑夫，在七凤渡口上杀人越货。马上给南京发报，就说军火已经顺利到达。这怎么？干嘛要这样看着我？难道我会谎报军情吗？我明白师座的意思，丢失的东西全都会找回来，劫匪一个都不会放过。老鼠搞猫，胆子也太大。师座，我马上带队踏平万虎山。不要心急，围剿盗匪和红军，我心里早有盘算。我知道师座在等一个人。没错，我在等彭成儒。我就不明白了，师座，你为什么对他这么器重？彭成儒这一来，我就有可能盘活湘西这盘棋。少校参谋副官彭成儒前来报道。成儒啊，回来了。我可是正盼着你呢。我也想早点回到师座身邊啊。我聽說你在南京成了家，小兩口一塊回來的。真的是什麼事情都瞞不過師座您啊。鳳落梧桐，花開連理，恭喜你啊！我和仙兒的婚事還沒辦呢。哦，哈，那正好了，你的婚事由我來幫你籌辦，將來一定要辦得風光喜慶。多謝師座。哎呀，成儒啊，穿上軍裝就更加英氣奪人了。這山嶺的雄厚，河西的靈秀，集於一身吶。師座的誇讚讓成儒無地自容。不必謙虛，師座的評價恰如其分。何書記長，好了，來，坐吧。師座請。成儒啊，讓你當個參謀副官委屈你了。慢慢來，只要忠於黨國，腳踏實地，將來前途不可限量。成儒何德何能，師座如此厚愛？哎，你在回來路上就已經立了功，是你發現船上有炸藥，救了陳國良和眾弟兄，陳國良他們已經給你請功了。軍火被盜，成儒豈敢邀功？坐吧。丟失軍火的事情跟你沒關係。知道我為什麼急匆匆地召你回來嗎？師座請吩咐。好，我給你看樣東西。看看吧。連上軍火是苦這武山虎，怎麼跟我家三狗子一個名字？對，就是你家三弟。師座，3年前我親眼看到我家三狗子從天門山崖上摔了下去。是啊，天門山貴賤稠，如果從那上面掉下去，必定是粉身碎骨。可是武山虎這小子大難不死啊！成儒啊，跟武山虎一塊劫我軍火的還有一個人，也是你的熟人啊。誰？石雲飛，石大頭。師座，您不會弄錯了吧？我大頭哥和三狗子早已在3年前就杳無音訊了。我告訴你，石大頭後來上了萬虎山，現在是黑旗會的刀鋒2當家。
武山虎現在是紅軍游擊隊的隊長，這點上千真萬確。他们居然都還活着，真是……师座，他倆偷盜軍火，犯下滔天大罪，誠如一定會懲治他們。誠如啊，過去你們3個是兄弟，情誼深厚，這點我可以理解。真性情方為真男子啊，我喜歡你這個脾性。不過你要知道，石大頭和武山虎現在一個是盜匪，一個是赤匪，都是黨國的敵寇。我想問你的是，在黨國大業和兄弟情誼之間，你會作何選擇？天大地大，黨國事業最大，佛高神高，沒有三民主義理想高。誠如早已把三民主義作為人生境界，並願意為此付出一切。好，誠如啊，我沒看錯你。誠如啊，來喝茶。坐吧。誠如啊，紅軍活動猖獗，和盜匪他們打得火熱，兩股勢力糾結在一塊兒，嚴重地威脅着我黨國的安危。如果我讓你領兵去圍剿他們，你會怎麼辦？傾訴匪患，報效黨國。誠如肝腦塗地。好，誠如啊，這次我叫你回來，不是讓你領兵打仗。請師座吩咐。來，紅軍和盜匪躲藏在深山峻嶺之中，我大兵進剿頗有難度。不過，古人云：“不戰而屈人之兵，方為軍人最高境界。”師座，我彭誠如也正有此意。古往今來，兩縣作戰乃兵家大忌。赤匪野心勃勃，要奪的是我們黨國的江山社稷，是我們的死敵，赤匪必剿無疑。而盜匪則不同，他們只是為了錢財，並非頑固不化。誠如覺得，我們倒是可以給他們一些好處，或許可以勸降招安，甚至可以為我軍所用。到時候我軍再結合有生力量，在黑旗會的幫助下，我相信赤匪插翅難飛。不行，好，絕對不行！勸降招安簡直是天方夜譚。李來啊，那你說說看。師座，勸降黑旗軍盜匪，那只不過是南柯一夢。我們何家跟盜匪結仇幾十年來，深知這幫盜匪匪性難改，難以駕馭。到時候只怕偷雞不成反蝕一把米，造成更加難以收拾的局面。只有逼上梁山，哪有天生的土匪？就拿我大哥和三弟來說，他們本來發過誓，誓不為匪。要不是你們何家死死相逼，他們也只是祖司鎮上的2個鐵匠而已，哪來什麼刀鋒二爺、過山虎爺？只要給人一條生路，誰願意上山做土匪？師座，我誠如身為黨國軍人，願意親赴萬虎山，說服黑旗會眾弟兄棄暗投明，報效黨國。好，誠如啊，我正是這個意思。過去我一直擔心，難以取得盜匪們的信任。這次你回來，由你來做這個說客。師座，誠如此次上山招安，於公是為了報效黨國，於私也是為了拯救我大頭哥，希望他可以走上正確的人生道路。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。過去不管他們犯什麼錯，一概赦免。明白。師座真是一副菩薩心腸啊！勸降招安不是紙上談兵，勝算到底有多少，必須立下軍令狀。成又如何？敗又如何？別來，誠如是接受過黨國軍校正規教育訓練的，沒有把握的事情他是不會幹的。誠如啊，事成之後，我要給你記大功。我想再請一人出馬，這樣會更有勝算。我知道，你說的這個人是沈佳琪，沈先生，對嗎？先生猶如我們兄弟的再生父母，他的話我們兄弟不得不聽。好，這樣吧，今天晚上
我在顺风楼摆酒，你把沈先生请过来，一块坐坐。是。报告。进来。师座，通缉令绘制好了，请您过目。好。查共产党匪首中客简武山虎，黑旗会盗匪龙叫贴石云飞，能将其捉拿归案，每个人头赏大洋1万。好啊，师座，不是说好招安的吗？怎么还会悬赏他们的人头呢？程如啊，这叫恩威并施啊！高压之下，煞之威风。等到山穷水盡之時，我們再給他們一條投誠之路，這樣就會顯得機會更加珍貴，也更能體現你們兄弟情誼啊！明白。那師座，如果沒什麼事的話，我就先告辭了。好。师座，不知有句話，當講不當講？有什麼話就說，不必吞吞吐吐。您有沒有注意到，彭成儒看到這張通緝令的時候，臉色唰的一下就變白了？師座，畢竟他們3人可是同生共死的兄弟，難道您就相信彭成儒，他就會跟黨國一條心嗎？剛才是我故意把通緝令給程如看的。這麼說，師座已經開始懷疑他了。我為什麼要懷疑他？如果我懷疑他，我就不會叫他回來。師座，他要是念及兄弟情誼，吃裡扒外，胳膊肘往外拐，這豈不是誤了黨國的大事？如果勸降不成，反被他們兄弟牽回到黑道去了呢？不會的，程如現在已經是黨國俊才。他真心擁護三民主義，我相信他不會走黑道而放棄正道。10年來，我眼前經常浮現這3個兄弟冒死劫法場的那一幕。師座，我太了解他們了。就算彭成儒不會回到黑道，但是你要他朝石大頭和武山虎開槍，他肯定做不到。不要說了，畢來，我還是那句話，用人不疑，疑人不用。程如的作用是別人沒法比的，他最了解石大頭和吳山虎，他知道我們的對手會用什麼樣的方式出牌。師座，我還有一句話想說。說。軍糧、軍火船沿遠水而上，在七鳳渡卸貨改走山路，這本是絕密消息。武山虎是怎麼知道的？是啊，行船的路線和時間，卸貨的地點，他們都知道得清清楚楚。這個問題我也早想到了。我們身邊有賊呀！師座，有個人我們不得不懷疑。誰？我怕說出來，師座您不會相信。不要拐彎抹角，說吧。沈芷蘭。沈小姐。沈君門的千金。她會是共產黨的奸細？沈芷蘭在省女子師範學校上學的時候，我也在長沙求學。雖然不是同所學校，沒有什麼來往，但當時的長沙政治派別活動相當活躍，尤其是共產主義思想，對年輕人來說是個極大的誘惑。你也是年輕人，為什麼沒有受到誘惑啊？我校的校長是由國民黨省黨部的書記長兼任，我從他那裡得到了三民主義的崇高理想。師座，所不同的是，女子師範學校卻是共產主義佔了上風。那個共產主義理論家邱鋒，當時就在該校任教。
我有認識的幾個名門閨秀，一個個跟中了邪似的，就這樣跟着秋風，成了共產主義的信徒。難道就因為史小姐在女師念過書，你就懷疑她是共產黨奸細？師佐，你是否還記得那天下午，你我正在商量運送軍火的方案，沈芷南突然就走進了這個房間。我當然記得，那天是我請他來的，省黨部的谭特派員來視察祖司鎮，我讓沈芷蘭小姐以教育界代表身份來參加宴會。那有沒有這種可能？放在桌上的那份南京急電，正好被他看到了。不会吧，师佐，寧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無啊！我們不如設下計謀，引君入瓮，或者拿他當誘饵，肯定能釣上幾條金絲鯉魚。1塊錢3條新鮮金絲鯉魚。回来了，你好，长官，你婆娘不在，她出去了。出去了？上哪去了？她没说。那她出去多久了？半个时辰吧。谢謝你啊。此時的彭城如，一方面為山虎兄弟活着而高興，另一方面又憂慮起來。是否將實情告訴夏兒？他內心十分矛盾。他真的不想失去心愛之人，況且兩人馬上就要成婚了。如果不實情相告，又有愧於自己手足兄弟心上之人。尸身骸骨皆不在，可取亡者生前所用過的衣帽物件葬之，那叫衣冠冢。衣冠冢啊，衣冠冢乃是追思亡者的一種方式，自古有之。其實啊，這是沒有辦法的辦法，關鍵的屍骨都找不到了。墳墓裡總要放點東西吧。造衣冠冢，生者對着幾件衣服磕頭，亡者能知道嗎？人死了，魂還在，亡者所用過的衣冠上都留有他生前的精氣神。親友後輩的祭奠，鬼魂是能夠感到、知道的。那造衣冠冢有什麼講究嗎？當然有講究，看風水擇地，選時辰落土，其儀式與真正的安葬完全一樣。那就拜託大師，在附近挑個地方落葬，還有給他們刻個墓碑。墓碑？請問，亡者與施主是什麼關係呢？是我兄長。兄長？怎麼一個姓石，一個姓武啊？姓石的是我親哥哥，姓武的是我義兄。哦，施主，你可知道亡者的生辰八字？阿彌陀佛，施主，你不是在跟貧僧開玩笑吧？這種事情怎麼能開玩笑呢？武山虎吉人天相，他的生辰八字是大富大貴啊！此人可官至3品，壽月7移。他真的死了嗎？
他从天门山頂上摔了下去，那地方可是懸崖峭壁啊。还有这个石云飞的八字，也不是死八字，他应该还活着呀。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，谁呀？全叔。哎呀，是程如啊！你终于回来了。全叔，先生在吗？在家。哎呀，先生，程如回来了，快来，程如，程如回来了，先生。先生，程如，先生。哎呀，3年没见，真是太想您了。今天是个好日子，程如啊，穿上军装，精神多了。刚才啊，我还跟全叔说起你们兄弟，都3年了，怎么一点音信都没有？说曹操就到了。我呀，到了祖祠任之后，先去了张师长那报道，所以这才过来，对不起了。公务在先，应该的啊。程如啊，怎么没看见馅儿啊？哦，他在旅店。你怎么让他待在旅店呢？啊，她也是我沈家长大的闺女，即便是出嫁了，这里也是她的娘家嘛。怎么，馅儿还好吧？啊？先生，程如啊，你这是做什么呀？先生的养育之恩，程如没齿难忘。没有先生，就没有我彭程如的今天。哎，快起来，程如啊，不要说这些见外的话。先生，程如有一事相求，只要能办的，我当然会帮你。快起来啊！不，先生，你一定要答应帮我，我才起来。你不说清楚什么事情，我怎么答应你啊？你要再这么跪着，我可不高兴了。啊！先生，是这样的，我和馅儿两情相悦，欲成为结发夫妻。你和馅儿？啊，馅儿和珊瑚不是已经……珊瑚在天门山出事之后，馅儿就跟我去了南京，这些年都是我在照顾她。程如啊，你可知道，珊瑚可能还在人世啊？刚回到镇上，看到通缉令，所以我知道她还活着。如果你娶了馅儿，弟媳变成了嫂子，于情于理都难以接受。这件事情一定要处理好啊！不能让馅儿受傷害，更不能傷了你們兄弟情誼啊！先生，木已成舟，我和馅兒已經……芷蘭，芷蘭，你這是幹什麼呀？你是真的要娶馅兒嗎？兄弟刀鋪的小鐵匠，如今國軍的軍官，衣錦還鄉，你好威風啊！小姐，珊瑚是你的兄弟，馅兒是他的妻子，你怎麼能做出這種事情呢？小姐，我跟馅兒是真心的。馅兒當時選擇了珊瑚，我就知道你心裡不好受，你還裝作很夠義氣，送上祝福，誰知道你說一套做一套。芷蘭，你不知道，當初何家一直追到3岔路口，大頭哥放下話，我們3個人中間誰活下來，馅兒歸誰管。我和馅兒都以為珊瑚在天門山遭了不幸，所以馅兒才跟我去了南京。這些年我們一直住在一起，這日子久了，就……芷蘭，不要說。我就要說，我就要為珊瑚打抱不平。如果珊瑚知道媳婦兒變成了嫂子，那她心裡會怎麼想？程如啊，你是什麼時候知道珊瑚沒死的？我也是剛剛才知曉。
程如能夠承擔起照顧馅兒的責任。爹，上虎他還活着，如果馅儿知道了，他肯定会回到上虎身邊的。這又不是一本書，他人借去看了半年，書看過了，紙翻舊了，再物歸原主啊！爹，你好糊涂啊！我一點都不糊涂。女人嫁給男人图的什麼？還不是一個平安溫暖的窩嗎？如今珊瑚整天就被人家追殺圍剿，東躲西藏，自身都難保。事情是会改变的，而且我相信，总有一天红军会做天下。那么，小姐認為，共產黨最終會做天下？我對任何黨都不感興趣，我只知道，像是珊瑚的妻子，你這個當哥哥的就不應該娶你的弟媳婦兒。芷蘭，話可不能這麼說呀。這陰差陽錯，也許就是天意，是緣分。人世間許多事情啊，那都是命中注定。馅兒的父母不在了，但是大頭哥還在。俗話說，長兄如父。這件事情，最起碼要徵得大頭哥的同意。大頭啊，現在在萬虎山，國軍正在懸賞買他的人頭，這時候他可能回來嗎？先生，今天我也正是為此事來徵求您的意見。張師長希望我可以上山招安勸降。招誰的安，勸誰的降啊？我可不想插手這些世事紛爭。程如啊，你先去把馅兒接回來再說。哎，小姐，先生，那我先告辭了。芷蘭，你去給馅兒準備住房，床上的東西，無論是鋪的蓋的，一定要新的啊！讓程如和他住一塊兒。暫時讓他們分開住。既然住在沈家，就得守規矩。哎，畢竟還得給他們走一下婚禮的過場。爹，我真想不明白，你怎麼會成全他們？你知道什麼叫生米煮成熟飯嗎？誰還能將熟飯變成生米啊？這飯怎麼夾生了呀？江頭，江頭，哎，你這飯沒煮熟啊！你這怎麼搞的？司務長怎麼當的？對不起，對不起，吳隊長，不曉得哪個搞起的，這種梗稻米很難熟透了。這兩天啊，眼皮跳，喝涼水都塞牙。隊長，哎，隊長，飯是生的就莫吃了，來，先帶杯酒。入黨宣誓大會，現在開始。我志願，加入中國共產黨，擁護黨的綱領，遵守黨的章程，履行黨員義務，執行黨的決定，嚴守黨的紀律，保守黨的秘密，對黨忠誠，積極工作，為共產主義奮鬥終身，隨時準備為黨和人民犧牲一切，永不叛黨，來喝酒。真替你打抱不平，啊！你立了那麼大功勞，到現在連黨員都不是，他憑什麼呀？太不公平了！我聽說啊，就是那個田書記，對咱們隊長的意見最大。我看那個老田啊，是嫉妒我們隊長。哎，瞎吵吵什麼呢？喝酒啊！喝，喝酒。
赶回来了，快走！怎么回事？哎！夏儿，夏儿。我满大街的找你，想来想去，也只有在这儿。真的，好想以前那个时候，你们打铁，我收钱，揪着珊瑚的耳朵团团转，真的好开心。如今，要是再见到大哥和珊瑚，只有在夢裡相見了。成儒哥，我昨天晚上做了一個噩夢，我夢見珊瑚滿身是血，手裡抓着那把銀鎖，死死的不放。夏儿，其實珊瑚他還想把那把帶着血的銀鎖還給我呢。這可能是死去人的寄託吧。夏兒，珊瑚他還沒有休沐刻碑。我今天去廟裡問了一個籤。夏兒，其實成儒哥，我現在只剩下你一個親人了。如果你再有個什麼三長兩短的話，我也不想活了。哎，来喽！来，同志们，尝尝我新做的麂子肉。这个好吃，这个来给大家改善伙食。我也尝尝，我来这块儿，好吃吗？队长升官了啊！他们党员在開會，誰來了？咱們這些非黨員呢，在吃肉。這麼看來啊，還是當非黨員的群眾好啊！啊！哎，中司令，麂子肉，中司令，這是麂子大腿上的肉，給勁呢！來，這是好東西啊！老田，來，嘗一口。這是人家非黨員群眾的待遇。我呀，不夠資格。哎，你這話，你不要老瞪眼睛看着我。剛才那些不利於團結的話，是不是從你嘴裡說出來的？這酒話你也信呢？你現在是隊長，當着這麼多隊員的面，說話要注意身份。哎，我怎麼沒注意身份了？這個珊瑚啊，我告訴你一件事情啊，我們反圍剿取得了全面的勝利，中央分局啊，批准我們游擊區升級為湘西軍分區，你的游擊隊呢就升級為游擊大隊。鍾司令，你這到底什麼意思？往後啊，我們都得叫你游擊5大隊長了。大隊長升官了，
升官了，真的，大队长升官了。来喝酒喝酒，哎，喝酒喝酒，哎，来来，满上满上。升官？嗯，庙里大师说他至少会升到3品官呢。成儒哥，3品官是多大的官啊？3品官按现在的说法，至少也是副军职啊。仙儿，你在说谁呢？死三狗子。庙里大师说，死三狗子和我哥的八字都不是死八字。他还说，商户吉人自有天相，大富大貴，至少能活到100岁呢。仙儿，算命看相，那都是唬人的，我不信那一套。有好消息要告訴你，你大哥有消息了。真的，成儒哥，千真万确。当年啊，黑旗会救了他，后来就留在了万虎山。我大哥在万虎山？你听谁说的？别管我听谁说的，这不重要。不过这事错不了。还有，在七凤渡劫持军火军粮的，就是你大哥，黑旗会的二当家。黑旗会的二当家就是我大哥。但是现在呢？我们不仅仅是跟他们联手合作，更重要的是早日收编他们加入红军。组织上决定这个任务啊，交给你去完成，这是党组织对你的考验呐。考验？你都考验我多少回了，还考验？哎，山虎同志，你现在都是大队长了，怎么还整天满肚子牢骚？官儿当的大有屁用啊！你说我这队长混到现在，连个党员都不是。哎，钟司令。我那党员批下来没有啊？着急了啊！说，着什么急？你看啊，我的队伍里边，新批的党员已经有7、8个了，连老憨都入党了。你说我这个当队长的老批不下来，我这个没面子，我这个……山虎同志，你入党是为了要面子？老田，你别以为我不知道。我老入不了党，就是你老在这使绊子。哎，山虎啊，这你就不对了啊！我得告訴你，在你入黨的問題上，我和老天的觀點是一致的，都認為你在政治上還比較幼稚。啊，我跟你說白了啊，如果你好好改掉身上的缺點，自然很快就入黨了。要是改不掉啊，這一輩子也入不了。哎，山虎。哎，钟司令啊，咱们这麼對他，會不會有點嚴啊？哎，響鼓啊，還得重錘敲。哦，報告，什麼事兒？上級來電，給我。好，去吧。是。報告說，今天中午中央派來的特委書記邱鋒一行2人。都要來到我們隊啊，指導工作。為了確保他們的安全呢，我們需要派個小分隊去接應他們。這樣吧，老田、老韓，哎，還有珊瑚，你們3個一起去。好，是。去吧，好，快去。師座，有句話，不知當講不當講。你又是這一套，什麼當講不當講？當講的就講，不當講的就不要講嘛。這萬一要是查出沈小姐是共黨奸細，我們怎麼辦？什麼怎麼辦？為了黨國利，公事公辦。師座，我已經想好了一個計謀，只要他是奸細，一定會原形畢露。你千萬不要給我弄巧成拙，惹出什麼麻煩，啊！師座，放心吧。沈小姐，怎麼到學校找我來了？有急事兒。什麼事兒？山裡來人了，急着要見你。走。二少爺，這2天跟沈小姐聯繫的，就是韓裁縫。他們說什麼了？距離太遠，根本聽不着。後來呢？
後來沈小姐交代几句，韩裁缝就走了。行了，你继續盯着那個裁縫啊！哎，去吧，知道。照心头落哎，珠眼空心为你拉手罗，红眼提子腰为你抽罗，茶眼为你摇，团团转落。別唱了。二哥，你的歌把人的心都唱碎了。蘇真啊，雖然阿公對你嚴厲，但都是為了你好。畢竟你是我們何家的人。正因為我是何家的人，才……蘇真啊，你知不知道石大頭還活着？二哥，我知道。阿公把你關在這裡，外面的事情你倒知道得清清楚楚。是沈芷蘭來過了吧？蘇真，我告訴你，石大頭的死期就快到了。只有他死了，你才會死了這條心。妹子，有福不享，卻偏要找罪受，你這又何苦呢？你怎麼親自來了？鎮上好多人見過你，太危險了。情況緊急，沒人能頂替得了，我必須親自來。我們有2個同志落在民團的手中，中央分局派來的特委書記就在其中。這位特委書記就是你的老師，秋風老師。我已經1年零28天沒有見過他了。山虎帶游擊隊偷襲寶雞民團，到了鎮上才發現，他們已經被轉移了。知道被轉移到什麼地方了嗎？寶雞民團團長曲麻子是雁過拔毛的動手，聽他講呢，他們2個人已經被押往32師師部來了。師部？我經常出入師部，沒聽說抓到什麼紅軍幹部啊。也許人還在路上，但有一點可以肯定，他們要到主司鎮，一定要路過王村，你們一定要在那裡阻止攔截。好，我馬上通知老韓同志，帶人提前在王村埋伏，解救秋風老師。何老總下了死命令，要求不惜一切代價，也要把秋風2位同志營救出來。我會盡力的。芷蘭同志，不是盡力，而是一定要做到。是，堅決完成任務。張少勳那邊有什麼動靜？張少勳也在打扮虎山的主意，他準備派彭成儒去招安勸降。他什麼時候出發？應該就在明天吧。明天。黑旗會雖然與游擊隊有過聯手合作，但他們畢竟是湘西的自發武裝。黑旗會出擊，就是為了獲得武器壯大自己。一定要讓武山虎趕在彭成儒之前，把他們收編過來。你們一要他的準確情報，二要拖住彭成儒。情報我們可以弄到，不過要拖延上山的時間。我們現在還沒有切實有效的辦法。我想，黑旗會與政府交惡多年，大頭哥不會輕易接受收編的。梁山的英雄好漢，最後還不是被官府招安了？張少勳可以許以高官厚祿、金錢美女，這對那些常年困在深山裡的漢子們是難以抵擋的誘惑。我們呢，也要在他們身上做點文章。文章要怎麼做？
仙兒曾经是山虎的媳妇儿，现在马上要嫁给程如了。他们兄弟之间的情感纠葛，我想困难会很大的。芷兰同志，没有困难，要你我这样的共产党人干什么？我们一定要想办法让山虎赶在彭城儒之前把他们两个给救回来。好，这件事情交给我去做。不过，我希望山虎同志那里，组织上要事先做好思想工作。山虎同志是一名红军战士，出发前我专门给他做了思想工作。我相信，他是不会为儿女私情所困的。毕来哥，谢谢。张叔叔，多謝芷蘭。师长請。哎，先生。哎呀，先生，少君啊，我今天是不请自来呀。别这么客气啊，请坐吧。请。阿爹，那您和张叔叔慢聊，我先下去了。好。很久没有听先生叫回来。本来呢是想借程如携新娘子回乡这么一个由头，请先生小聚。可是先生又不肯给我这个面子，所以今天啊，我就厚颜登门拜访了。你是大师长，最有面子。哎，程如啊，哎，新娘子不在吗？啊，舟车劳顿，休息去了。少君啊，今日登门，恐怕不仅仅是为程如他们小两口的事吧？哈哈，先生总是料事如神呐。我心里有点什么小九九，先生是一看便知。好，少勋是行伍出身，有什么话就直来直去。如果有什麼冒昧之處，還請先生見諒。別來。是。我32師奉命圍剿湘西地區的紅軍和盜匪，在我大軍壓境之下，完全可以把這些匪徒緝拿歸案，繩之以法。張師長魄力很大，歷朝歷代的剿匪官兵當初都是這麼想的。是啊，這些匪徒都躲藏在深山密林之處，我大軍圍剿的確是頗有難度。不過呢，我也不希望看到動刀動槍、血雨腥風的場面。俗話說，殺敵1萬，自損8000。所謂這些盜匪赤匪呢，原本也都是我們九洞鄉民，是由於生活所迫才誤入歧途。他們也一樣都有妻子父母，要是把他們一個個的斬盡殺絕，少勳我也的確是於心不忍。所以呢，我想，能不能夠鑄劍為犁，不費一槍一彈，把這些紅軍游擊隊和黑旗會全部都招安收編，那樣既可以免去流血殺戮，又可以把眾匪變成良民，還我大湘西太平祥和，豈不是一個天大的好事嗎？少君啊，難得你一副菩薩心腸。問題是啊，黑旗會和紅軍會不會聽從你的調度指揮？你想招安收編，怕是滿牙子唱小曲兒，是自唱自聽啊。這些個盜匪赤匪狂傲暴戾，他們仗着身領險軍，仗着手裡有刀有槍，自然不會把我張少勳放在眼裡。但是有一個舉足輕重的人，如果他出來說句話，這些匪徒一定會三思而後行。哦，湘西已經有此等人物，我可真是孤陋寡聞呢。此人遠在天邊，近在眼前。當年的同盟會會員，追隨中山先生革命，為推翻帝制、創建民國，曾立下過卓越功勳的沈君門。此一時彼一時啊。
少君，你太抬舉我了。先生，13年前，你曾在刀下救过3名少年，并且将他们抚養成人，在他们的心里，您就是他们的再生父母。这大恩大德，比山高，比水长。不論到什麼時候，不論在什麼處境下，您的話，他們可是不敢不從啊。俗話說，兒大會有爹。先生，我想請您親自出馬，說服石大頭和武山虎自首投誠。何須自首投誠啊？你們不是已經懸賞買他們的人頭了嗎？只要他們肯放下武器，率眾投誠，不管過去他們犯下什麼天大的錯誤，我保證既往不咎，徹底赦免。师座是想不戰而屈人之兵哦。先生，只要您親自出馬，大頭和山虎一定會俯首帖耳，言聽計從。至少先生是可以試一試的。不必一試，他們已經不是小孩子了，走什麼路那是他們自己的事情。今日之沈佳期不問國事，不問政治，三民主義也好，共產主義也罷，概不過問。先生，少勳今天是該說的說了，不該說的也說了。別來啊，在。看來這文戲唱不下去，我們只好唱武戲嘍。是，師祖。先生，張師長親自出面請您勸降，也是一片好意嘛。我想您最不願意看到的，就是我們兄弟3人再沾這個匪子吧。沾不沾匪，那是你們兄弟自己的事情。不過歷朝歷代，兄弟相殘，都不會有好下場。誠如身為黨國軍人，即使赴湯蹈火，也會拯救迷途兄弟。軍人當以服從命令為天職，可我沈佳期現在不過是個平頭百姓，不歸天管。先生，也不歸地管。師座，師座，不知道有句話當講不當講？又給我來這套。講。沈佳期狂傲不羈，目中無人，那都是被慣的。就算他當年輝煌萬里，今日也是個在野閒人。像他這種人，越是這樣尊重他，他就越翹着尾巴。師座，這要是依了我的脾氣，我就……好了。不管怎麼說，沈先生，那是我發自內心敬重之人，我不希望有人在背後這麼說他。師座，這依我看，你要是想收編武山虎和石大頭這對土匪兄弟，那是讓公雞下蛋完全不可能的事。為什麼？武山虎、石大頭一身反骨，匪性難改啊。誠如跟他們兩個是一個藤上的瓜，不是也成了我黨國俊才了嗎？師座，你對彭成儒過於相信了。何必來？在。成大事者，必須要胸懷坦蕩，容得下日月山川才是。謝師座教誨。師座，我近來發現了一個蹊蹺的問題。每到關鍵時候，總會出現一個人。誰啊？沈芷蘭。師座，您不覺得太奇怪了嗎？別來啊！你不會是新太仆對吧？師座，我要真是查到他是共黨奸細，我們怎麼辦呢？沒什麼怎麼辦？我說過了，只要有證據，我當然會公事公辦。上山？
现在就走。是。程如啊，你知道这是一出什么戏吗？应该是华容道。